香港宝马车主跨境寻靠谱维修。爱车行驶过颠簸路段时，异响频出。此前在其他修理厂动辄被要求更换总成，成本高昂。此次经人推荐，特意网上寻来，我们专业检修，精准判断为胶套老化裂开，球头完好，无需大费周章换总成，仅更换胶套即可完美解决问题。我的天哪！以实惠价格和精湛技术，让您的爱车重归顺滑驾乘体验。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我给你方案。